家好，我是一猫，欢迎来到一猫的塔罗占卜频道。那今天呢，我想要做的一个占卜题目就是：此时此刻你内心想的这个人，他对你是一个什么样的看法？他的真实感受又是如何呢？那现在有4个选项，大家可以凭自己的第一直觉，又或是最有感觉的那个小物件，可以选择到它对应的选项。那么这是第一个选项哦，对，有一些彩色的珠子，然后第二个是这个，有一些小钻石。那第3个是这个，我特意放了一个小珍珠，比较显眼，可以跟第一个选项区别一下。那第4个选项是这个橘黄色的这个，OK。好，那大家可以做出选择，那我们就待会见咯。Hello， 选第一组选项的朋友呢是这个，好，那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他是怎么想你们的呢？在这里我能看到大部分朋友给到我第一个讯息比较强烈的是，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可能是已婚的状态，又或者说你跟他是有一段这种婚姻的关系，或者说他自己有一段婚姻的关系。所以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他也有可能会涉及到三个人这样子的一种情况，也就是说有可能像是很小部分会有一个婚外，就像婚外情的这种情况在。所以呢我觉得现在，而且我能感觉得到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他想再挣脱，或者已经挣脱了其中的一段关系。没错，已经离开，又或者想方设法想去离开这样的一段关系。那么我觉得在他的心里你是个什么样的存在呢？给我的感觉，他觉得你是一个就是对他非常有诱惑性，就是又美丽但是又危险的存在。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呢？所以我就会想，会不会你跟他的关系，或者你对于他来说，是不是一种不能说的秘密？对，会不会是一种不能公开，或者说不能够被别人，就是说不能够去诉说的这样的一种情况。所以呢，他又或者你总是在想起他的时候，总是会是在回想的状态中。对，所以有可能你们已经是一个一段是结束了的关系，也是有可能的。没错，或者说你曾经的一段关系，一段恋情也好，但是我也能看到你们曾经可能真的是为了彼此的关系一起有去努力，想去前进，而他也是在他的计划里，在他的一些人生计划里，他是把你列入到他的人生计划中的。所以说如果说你们是夫妻关系的话，我觉得你们真的是经历过一段一起奋斗的日子，没错，然后最终走进婚姻。但是有可能就是在这段关系中遭受到了一些欺骗与背叛，所以导致了这段关系的破灭，不信任。对，所以才会让你觉得有时候你会去回想到这样的一个人。没错。那在他的眼里，他觉得你是一个怎么说呢？他会觉得你非常他会感觉 hold 不住你。对，给到我的感觉，对，就是说他在回忆你的时候，或者说他现在在想起你的时候，他总觉得你会比他更加主导这一段感情，所以他时常会觉得驾驭不了你。对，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感觉不管你们是处于什么样的关系或者状态中，给到我的讯息有这一些。星座方面其实都有可能，我觉得每个星座都有可能，
但是可能会有一个狮子座，狮子座的男生或者女生给到我的这种感觉是有的，然后的话，让我觉得你们就是说，但我还是能感觉得到，他的心里一直有在想你，没错，而且我也感觉得到哦，也有一部分朋友，你们有可能是已经是像是订婚。对，又或者说是已经结婚，但是结婚之后好像两个人分开，就是因为工作呢，或者说因为工作或者一些原因，你们可能远距离了一段时间，所以有一方给我的感觉好像就是，又或者说可能是现在疫情啊，暂时分开，所以可能会有一些给到我的感觉好像有一方他不太愿意再等了，所以他开始有了一些行为，就是一些行为让你觉得不安。也会有这种给我这种感觉啦，或者说是对目前的你们俩的这段关系，可能他也会有一点的不满。对，所以呢，我觉得，虽然说不要禁忌一些，但我感觉像是婚外恋的这种情况，好像还是这样子的，还挺多的。但是不管怎么样，不管撇开一切不说，就说你们两个人如果是夫妻的话，或者说各种关系，我相信你们一开始真的是经历过一段非常美好的时光，真的就是非常和谐，非常美好，也一起努力过，一起都走向一个就是已经走向一个圆满的状态。对啊，但是就是一些因素导致了你们目前现在的这样的一种转折。我能感受到他或者你现在对于目前的这种两人的关系真的是不是很满意。对，有可能也是没有分开，但是不是很满意的状态。对，而且我感觉如果说其实你们现在是在一种就是磨合的状态的话，我觉得你们彼此各自可能需要的是一种改变。你们会需要一个改变，让你们的关系得到一种缓解，又或是重新有一种新的局面。给到我的感觉。我感觉他好像也就是你在他心里是一定有一定地位的存在，他其实是非常想你，又或者说是回忆你这样子，在他的内心深处。所以说我觉得而且在这里我看到有一个讯息，你们两个人如果不管你们现在目前的状态处于什么个样子，在7月份应该是今年，对，今年的7月份左右，你们可能会有一个，它也不是说转机，但是会有一种变化在，你们之间的关系会有一种变化，对啊。当然，如果说看到，我觉得好的，有一部分朋友，他们是可能在7月份会去订婚，又或者说会步入婚礼的殿堂，有啦。那有一部分朋友可能就是关系的转变，会有一种改变在等着你们。所以说这个的话，你们现在第一组牌组的朋友，你们现在心里想的这个人，我觉得如果是已经是分开的话，那我觉得其实不管他怎么想你，那都已经不太重要了，对，或者说真的是3人局面的话，我觉得更不用再去想他是怎么想你的了，因为我觉得你完全就是你自己情感的主宰啊，女王啊，对不对？没有，就是说你完全可以再去迎接你更好的未来，更好的一个对象在，对，所以呢，就是可能也是偶尔拿出来回忆一下吧，大概就是这样的一种情况，所以呢，他也是。而且我看到一小部分朋友如果说你们现在真的是在揣摩对方想什么，有一小部分朋友让我感觉得到你们想的这个对方，他也有可能总是在我觉得有点
讨厌啦，他有可能也是千方百计在想着怎么离开这段关系，当下这段关系和你的关系，又或者是他跟他的另一半，他跟他的婚姻的另一半想方设法想摆脱那段关系，对，我能看得出来他的那种，就是那种想法，各种想，各种尝试的这种状态，对啊，所以我觉得其实，在我看来啦，其实你们想的这个人，其实大可不用再太多想了，对啊，我觉得其实你们应该是去做你想做的事情，过你想要过的人生，因为你的人生也会很美好的，我相信。好吧，那这就是目前第一组牌组的朋友给到我的讯息，那么我们就暂时先到这里吧，待会见咯。Hello， 选第二组选项的朋友呢是这个，OK， 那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是怎么想你们的呢？在这里我先看到的情况是，第二组牌组的朋友，你们想的这个人，他有可能你们可能是，远距离，还是远距离，异国，对，异国异地，异国的讯息比较强。那我也能看到他是一个，他这个人吧，想到什么事情他都会去做，是一个比较勇敢的人，对，给我感觉挺勇敢的，就是说他只要他想要，他都会去争取，会去努力，然后呢，也是女生很漂亮，男生也很帅，这样子，对啊。那么在这里但是我看到这里有个转变，就是我感觉这样子的一个人，但是他慢慢的现在的状态到后期，慢慢好像有一点点的不自信，我在这里感觉得到他的一点不自信，对，所以呢，我感觉得到你们现在的这种你想的这个人，你跟他的关系有可能是属于进行中，对，很有可能是在进行中，其实他是一个比较，他实际上真的是一个比较会，而且比较想依赖对方的这么一个人，他是需要依赖对方，需要有点像给我的感觉像是他需要两个人黏在一起的那一种性格，又或者那种本质在有的，只是有可能有时候他并没有说出来或者表现出来，对，又或者也有啦，可能言语上也会给人感觉，因为他很迫切啊，我能感觉得到，但是慢慢好像就是好像稍微有点就是不确定感，或者没有太多的信心给到我，对，所以说我感觉他和你们之间可能很想去进入到下一个阶段，对，很想去迈向一个新的阶段。如果像你们说是远距离，对，没有见，就是说没办法经常见面的话，你们可能真的迫切想要去跟对方见面。那在这里我觉得在他眼里，他会觉得你是一个，他觉得你是一个让他值得去等待的人，对，没错，他觉得你是值得等待的，而且你也同样，我感觉你也是心甘情愿的在等着他的回应。他觉得你是他世界里的太阳，你非常的美好，虽然跟他距离很遥远，但是也不影响你在他心里的那个美好的存在。我感觉他很想跟你开始一段就是非常浪漫的一段感情啊，又或者恋情。对，如果你们现在心里想着这个人是这样的一种情况的话，对方真的是这么想的。对，他迫切，我感觉到他很想见你。对啊，只不过可能真的是太久没见，或者说真的是没见过面的情况也有，所以呢，他偶尔你看不到他的时候，他可能会有一些沮丧。
对，有些没信心，他总感觉你们之间的关系还不够牢固。对，你们好像都是飞鸽传书吗？就感觉好像就是在等待着对方，都在等待。等待对方的消息啊，等待对方的一些近况啊，就是对，但却没有说真正去接触，真正去走进对方。所以真的是异国的这个讯息还挺强的。而且他这个人呢，给到我的感觉，其实你要说他其实思想挺开放，但是他本质他骨子里头呢，又好像是有一些传统的。他不会说想去谈什么精神恋爱啦，他是迫切还是希望跟你有一些接触的。对啊，期待跟你去接触啊，去相处。如果说在相处中你比较顺着他，或者比较听他话的话，可能对他来说他也会比较有安全感。没错，毕竟相隔很远的话，两个人肯定是在传简讯也好，或者联络的时候，肯定还是需要一些给到对方一些信心，对，给彼此一些信心。射手水瓶座，对，都有。这个真的是让我看一下哦。所以说你们可能最近有一小部分朋友是不是两个人就是开始有时候沟通会觉得说不是很顺畅，又或者说是思想上的一些交流会有一些开始有一些分歧，所以说可能会有一些冷战，又或者说闹小别扭的这样的情绪在。对，但是其实都是你们之间的这种不安感啦，因为确实没有太多的一种实质的一些让你们这段关系能够站牢的一些就是感情的这种交流。对，所以关系并没有说那么稳固。对，但是你们彼此其实对彼此之间还是有很大的一种感情精神的寄托吧。彼此是一种精神上的一种寄托。对啊。其实我感觉你们之间发展，就是说你们之间的交流还有一些发展是速度还挺快的，在我看来。对，所以说能够让我感觉得到你对他，又或者他对你都会有一种依赖感在。没错。所以说你们真的是第二组牌组的朋友，我真的觉得你们可能就是你心里想的这个人吧，我觉得其实你们真的是需要真正去现实中去接触一下。又或者说如果不是网络的这种情况，可能是但这组给到我的感觉确实是不是经常在一起的感觉。对，不是能够黏在一起的这种状态。对啊，其实我觉得其实你不用说太过去在意对方。因为为什么呢？因为其实有时候你太过在意对方的一些感受啊，又或者说总是委屈自己去期待他或等待他的这种情况下的话，你更多的我感觉你先去做好我们当下的事情，不用胡思乱想太多。先不用在意他太多，因为如果真的是属于你的话，他逃也逃不掉的。不用去担心太多，因为我看得到他对你满满的一些依赖与期待。心花怒放，他只是现在可能没有办法来到你身边，所以我感觉得到他的一些忧虑，感觉得到他的一些就是不自信在。对啊。对啊，本来应该是很勇敢的一个人嘛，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慢慢就是现在的状态有一点的，对，不是非常的确定感。所以其实他也怕自己会放弃。对啊，但是他一想到你吧，你又那么美好，就是他想要的，所以他有时候只能自己躲起来。对，你看他其实在等你的同时，
他根本就不顾现实的状况，就一直在等雨停，然后再走向你。所以第二组牌组的朋友呢，你们现在想的这个人，我觉得你们当下的其实需要的就是说，如果说不想让真的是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一种状态正在交往中或者交流中的话，其实时不时给到对方一种安全感也是很重要的。但是你自己不要太过委屈自己的情绪，不要说太过在意对方，你也要好好去在意自己的感受。对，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就是思想上的一些压力，不要想太多，因为我相信你们彼此心里都有彼此的，所以不用担忧太多。就希望能够早日，或者可能真的是因为疫情，希望疫情能够早日结束，然后能够赶紧相聚在一起。没错。好吧，那这就是第二组牌组的朋友呢，目前能给得到我的讯息。OK， 那祝福你们呢，待会见。Hello， 选第三组牌组的朋友呢是这个小珍珠。好，那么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是怎么想你们的呢？对你的真实看法。其实首先我在这里看到选这组选项的朋友，可能男生朋友会偏多一点。那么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对方的话，在我看来，他有可能，首先他可能会是一个比较实际，现实派、现实主义者，就是说他在做一些事情或者考虑事情，他都会先衡量一下，就是现实层面上，他绝对不会说是为了感情怎么样的一个人，感情可能不是他首要考虑的事情或者东西。他有可能更多的是考虑一些像是，哪怕说他可能跟别人交往也好啊，又或者说组建家庭也好啊，都会是比较考虑现实层面上的因素多一点，而不是说单纯说我考虑到什么他喜不喜欢对方，不是，他可能会比较看对方的条件，没错。所以说能给我感觉得到，你跟你想的这个人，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可能比较缺少的是一些心灵上的沟通还有互动。因为一小部分朋友可能会觉得说，为什么谈什么都是钱，可能会有一小部分朋友啦，对。所以说还有一点有一小部分朋友可能已婚的情况也是有的啦。所以呢，可能两个人的关系有点像是家人了，就没有说很多的那种激情在。对，所以呢，给到我的感觉你们想的这个人，我总觉得，但是在他眼里，其实你真的不管说你们现在的关系是存在又或者已经结束，但是你都是他眼中或者心里的像女王般的存在。对，又或者你可能是你们如果说已经结婚有孩子，有可能是有孩子的情况，那他也会觉得你是个称职的一个就是一个父母吧，这样子。对，没错。所以说，因为我也能感觉到，如果你们真的是可能像有一段稳定关系很长久的关系的两个人，又或者说是已婚，又或者说是已经分开的话，我能感觉到你们两个人都曾经又或者现在都是有努力想去修复这段关系的这么一种情况在。因为在你们之前可能遇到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算是变故嘛，它不是变故，就是有一种像是冲突啦，对，又或者非常非常就是两个人冷战，sorry， 对，会有这种感觉，没错。有时候你又或者他会不会觉得对方是不是想要的太多了，但是还是满足不了彼此？对，因为我能看到你们身上其实是有相似点的，有相似点的存在，都会比较强势，在感情里可能都会有一些强势，对，又或者是可能，而且我还看到一个比较小的讯息，这个比较小啦，虽然说可能牵涉到会有这段感情中，或者你们想的这个人中会
牵涉到第三个人，所以也有一个人，你们中有一个人在面临一些选择，有一些选择，有一些抉择，对。然后可能还有一些朋友，就是会觉得对方是不是因为物质在一起，又或者因为一些其他的原因，对，但就是不是因为爱，所以会感觉到很无语，很心累，对啊，我感觉得到你们，确实缺乏这组牌组的朋友哦，你们跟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真的是缺乏一些心灵上的沟通，情感上的交流。所以你们都不知道到底彼此到底在想什么，到底你要什么，到底对方你到底是想要我怎么做怎样，你要我怎样这样子，所以说有可能我感觉可能你的情况多一点，你有可能是现在于一种徘徊或者抉择中，没错，你在做选择。又或者在三个人中做选择，这样子。所以说，你说他眼中真实的你，我觉得在他心里想的，他其实有想过要跟你修复这一段关系的，没错。但是这个人呢，他也会有一些就是，固执吗？还是说强势呢？他也是个不太懂变通，他也有他的尊严、骄傲，就是不肯拉下脸，不肯就是放下身段去跟你道歉啊，又或者说跟你去聊心里话，没有，并没有，所以才会导致这段关系它会有个爆发点。他也很矛盾，对啊，他可能并不想关系走到这一步，但是呢，他做起来的事情又是这样子，对，没错。但是可以肯定的是，你在他心里真的像女王般的存在，就是说很美好。其实有时候我觉得他心里可能还是有点怕你的，怕你什么呢？他是会有一些就是我相信他是心里是疼你的，只是他并没有表现出来让你知道，会是这样子，因为彼此都会有一些强势嘛，感觉谁低头谁认输就是输，但其实不是啦，两个人在一段关系，其实没有谁赢谁输，只有谁会珍惜，谁不懂得珍惜而已。所以说第二组牌组的朋友你们跟想的这个人，我觉得不管你们现在是什么样的关系了，我觉得你们真的缺少的就是彼此坐下来好好聊一聊，好好的去说一说，又或者说你们想一想，你们跟对方是真的是相爱吗？真的是因为感情，因为就是说感情在一起嘛，又或者说是因为其他的物质或者因为其他的条件在一起，先想好你们是什么样的一种关系。因为我觉得其实两个人彼此要走到最后的话，其实更重要的是性格、三观，对，其他条件其实都可以一起去努力的，一起努力奋斗去得到。对啊，是，所以这组牌组朋友土象星座的特质比较强，金牛、处女、摩羯座，对，巨蟹座这样子，巨蟹、白羊这样，但是土象星座很强了，给到我，有时候你是不是很想问他，或者他可能也很想问你，到底爱不爱他，你爱不爱我这样，对啊，那就说出来啊，好好坐下来说出来嘛，不要管其他的一切，对啊，不要有遗憾嘛，对啊，如果说现在这个关系还在，还并没有断开的话，那更要说呀，更要去表达，对，因为你们之间其实有一些牵绊在的，不是说一时半会你就说全部理清就能理清的这种关系，对，所以我觉得，给时间彼此吧。第三组牌组的朋友，给个机会或者给个时间，让彼此能够坐下来，慢慢去做这个交流，看一下，就是说，到底
有就是说是不是真的，我们都不知道彼此在想什么，我们是不是真的是说开了，关系就能够得到一种缓解或者说改变。你们需要的是这样的一个机会。没错。让我看一下哦。没错。对啊，你想他，其实对方这个人哦，我感觉其实还是比较从一而终的啦。这个人可能会比较闷骚，但是呢，他其实对于你，他真的就想从一而终啊，不想太多花花肠子的。对，没错。对啊，所以我总感觉有可能是你在做抉择，不是他在做抉择。不是说你花心哦，而是说有可能这种情况。对啊，因为每一种情况都可能有。但是你们需要的就是心灵上的沟通。第三组牌组的朋友，好吧，这就是第三组牌组的朋友目前能给到我的资讯讯息。那我希望你们如果真的是关系上有这样的问题的话，希望你们能够尽快去修复一下。对，没错，有些也是再见意识朋友，如果可以这样是最好的。好吧，那就先这样咯，我们待会见。Hello， 选第四组牌组的朋友呢是这个，对，橘黄色亮晶晶的这个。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他是怎么想你们的呢？第四组牌组朋友，你们想的这个人，你目前跟他是不是断联中？对，你们有可能一部分朋友已经是断联的状态哦，已经就是联系不到对方，又或者这个人突然间消失躲起来了。这种可能性比较大。给到我的感觉。那么对这个人哦，给我感觉好像是总是变来变去，你有点捉摸不到他。对，而且哦，他给到我，他目前的能量是比较低落的。所以你们是不是有可能是分手？对，分手断联的情况。那我感觉他可能自己在疗伤还是怎样，就感觉他自己在那里好像自怜自哀的感觉。对。那么他其实他说他多情吗？倒不如说他可能这个人是比较情感比较就是敏感，又或者说比较丰富的这么一个人。所以说他如果说跟你们真的是分开的话，他也是需要时间去自己去躲起来疗伤疗愈的。所以他目前给到我他的一个情感状态可能是比较孤独的，一个人这样子。那我也看得到啦，他本身这个人他的一个这个人应该也是就是他有他的魅力在。他的条件啊，外在条件啊，各方面应该都还可以啦。所以呢，他就是比较就是会给人感觉就是好像也不缺什么。没错，有时候可能在感情上还会有一些任性哦，给到我这种感觉。然后呢，在他哦，我觉得有一小部分朋友一点点让我突然间跳出来，有可能你们俩有可能是你是他初恋，或者他是你初恋的这种感觉在。因为我感觉得到哦，你在他的心中哦，曾经呢，又或者是如果是分手断联，那就曾经真的是你是他的唯一。对，又或者现在都是，因为哦，你真的是打开他心房的那个人。对，你有打开他心房的那把钥匙在。对，没错。就只有你。没错。又或者说他一直想要打开你的心。他想感受到你满满的爱，又或者你想感受他满满的爱。大家可以就是对自己想一想到底是谁。所以还有一种情况就是你们可能想的这个人，有可能你是在
就是你们有可能是单相思，又或者是对方在暗恋你，又或者是你在可能想着对方这样。对，也有这种情况，但是这个比较少数啦。这个给到我的感觉有点少数，而且我感觉你们之间哦，就是说，不管是男生女生，你们选这组牌组的朋友是男生女生，你想的这个人，你跟他的性格可能会有一些，与其说不一样，倒不如说，如果是男生的话，你会偏向女生的特质；女生的话呢，你会有一些男生的特质，对，会有这样的情况在。对，那他又是有一些互补的这种给到我的感觉，没错。所以说，我能感觉得到哦，你跟他之间其实可能在现实中，为什么会给到我这种感觉，就会有一些差距，有一些就是并非势均力敌，有一方会比较强一些，比较厉害这样子，没错。但是我有看到哦，你们就是，我感觉到应该是他，又或者是你们是在用一种方式，对，在用自己的一种方式再去等待着，就是你还在等对方，有一个人还在等，但我会觉得你就这种方式，你觉得真的是，是一种救赎呢，还是对自己的一种惩罚呀？如果是已经真的是分手断联的话，对啊，你这样子去，不管是你或者他啦，如果是他的话，我在想，那你既然是你自己决定消失，你自己决定断联，那你这样子你还，对啊，你要做给谁看？我就想问问他，对，那如果是你的话，我觉得，哎呀，我觉得真的是没必要啦。这样他，对啊，分手断联的是他的话，那我觉得不要去委屈自己。但我也能感受得到，你心里想的这个人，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他心里对你是有依赖在的。他现在很不安，很混乱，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他可能也意识到，如果说真的是他主动说提出什么分开啊，或者说真的是他自己消失，选择这样消失不见，他心里是很混乱的，他都不确定自己就是做的这个决定到底是对还是错。有时候他感觉自己能够征服世间万物的感觉啊，但可惜啊，他遇到了你，没办法，拿你没辙。对啊，有时候不要觉得第四组牌组的朋友，如果真是这种情况，你不要觉得是你的错，那是他自己跟自己在较劲，是他自己的问题。跟你其实没有太大问题啊。你说你好好待在这里，那他来招惹你，然后自己又躲起来，不知道想干嘛。没错，你是风风火火的，你根本就不会说去，在意那一些。而且我感觉如果说你想的这个人真的是你的前任，或者真有这种情况的话，你真的是从来你都不会去考虑什么现实，就是不会考虑太多，也不是，就是你会更重视自己的感觉，你自己的想法。对啊，你会尊重自己的想法，你都不会说去看他到底真的是条件有多好干嘛。所以说你对他来说，我觉得真的是一种忘不掉的这样的一种存在。我感觉啊，他现在可能还在后悔，又或者怎么样。对啊，又或者装作没事人，他也是经历了这样的一个过程啦，给我感觉得到。但又不知道为什么还这个样子，哎呀，真的是这个人简直了，就给人感觉就是嘴上说没事没事，但心里还在等，心里还是把自己给吊起来。对啊，就是嘴硬啊，还是哎呀，所以说第四组牌组的朋友，你们想的这个人哦，我觉得他的话，我觉得还真不用再花心思去想他了，他自己选择就是说这样子的分手断联或者消失的话，
也许有一天他自己又会蹦出来了，所以说你们就过好你们的生活就可以，对，不用再去想他在想什么，他自己有时候可能都不知道自己想干嘛，给到我的这种感觉，我看得出来你们对彼此这段关系哦，不管是什么样的关系，都是有付出过的，没错，都有付出过的。那如果说你们心里想的这个人，可能还就很小一部分，可能是处于现在在交往中，然后也没分手啊，没有这种，那么的话，你们的关系可能会面临一个突破，有可能会有一个新的突破在，可以我感觉得留意一下啦，所以说其实第4组牌组的朋友，如果真的是分手断联，那我觉得就想想这次之后就不用再经常想他了，去面对新的生活吧，新的生活，新的人在等着你们呢，对吧？不要为一个就是想消失就消失，想出来就出来的人再去独自神伤了，没错，因为你非常的，你看你又聪明，对不对？然后又有魅力，还有这么多蝴蝶，这么多美好的事物，所以没有必要纠结在这其中，知道吗？好吧，这就是第4组牌组的朋友呢，目前能够给到我的这些讯息在这里。那还是老样子，因为是大众占卜，没有办法说完全或者说是一一对应到大家的情况。那如果对应到的话呢，那就是给到你的讯息当下。那如果没有对应到的话，那就是当做一个娱乐就好了。我说这话的时候，有时候会感觉说，反正对了就是我功劳，不对一定跟我没关系。好，开玩笑，开玩笑，开玩笑哦。对，反正就是希望大家还是能够，越来越好。真的，我希望你们都能够遇到对的人，然后获得幸福哦。好吧，那今天暂时就到这里咯，我们下次的节目见咯，拜拜。